然后去洗澡，把衣服换，那以免感冒。洗澡？超臭的啦！你这两天没回家，是都没有洗澡哦。真不意外，没准备好，你的右手拉起我就跑，什么心情不同乱跳，该要怎么不让你发现才好。浅浅微笑，似是无独角，雨天刚好，晴天阴天都好，耍酷耍的浪漫计划，然后你感受这世界的浪漫。明明还没太过了解你所有一切，但在你面前受不了的那个就想要。我在干嘛？好感觉我该不会在洗澡吧？你在干嘛？我洗澡啦。洗澡？你为什么在洗澡？你怎么可以洗澡啊？洗澡就洗澡啊，那为什么？那你怎么洗？你怎么洗？你有没有闭眼睛洗？谁会闭着眼睛洗啦？我就闭着眼睛洗啊！你怎么可以偷看我的身体啦？我告诉你，我还肯帮你洗，没有让你发臭就不错。少在那边给我啰里吧嗦，我对你的评论没有兴趣。喂，